乡亲继续来看台中的警方破一件诈骗集团。这个集团的成员伫桃园市一间5楼的透天厝架设机房，假啊是中国的疾病预防控制中心来诈骗到中国的民众。今警察的来抄，窗仔门阁用这个铁条甲封死。当然，警察有万全的准备，有炸迄个切割机啊，甲铁条锯断攻破门，一个拢免想要走。 诈骗机房伫这栋透天厝里，警员对楼尾顶攻到5楼的阳台，攻破落地窗的玻璃，玻璃拢攻掉了后，发现这门互铁条封死，无导入。铁卷门切过去，切过去，切过去。警员用袂少时间才救出通道。攻入去诈骗机房，发现房间内摆几啊组的桌啊椅啊，嫌犯也搁家己做这假入境，避免敲电话诈骗中国民众的时互相干扰。他们是假冒大陆的疫情。 疾病疫情预防控制中心啊，就是 CDC 哈，那跟民众来诈骗说有查获口罩诈骗的案子哦，因为民众的账户啊涉嫌洗钱啊，需针对他的账户里面的余额啊来做监管哦，来诱使被害人来汇款。 警方抓到20名嫌犯甲主嫌，伊用铁条将窗仔封死，伊会使挡掉警察来，但是警方也上切挂机，将铁条锯断去，将因逮捕归案。